接着看到高雄市观光局整治风景区有成，日前是传出捷报，不仅莲池潭风景区的整建工程获得了2023建筑原野奖的肯定，寿山风景区的观光再造工程呢，也获得了国家卓越建设奖最佳施工品质类的殊荣。历经改造后的寿山动物园已经吸引约80万参观人次。高雄市观光局在110年度寿山风景区观光再造工程，就把前往动物园的动线作为这次营造工程的重点区域，创造不一样的人行体验。不仅深受民众喜爱，也获得了国家卓越建设奖最佳施工品质类的肯定。这次得奖的部分是我们整个风景区的改造，那我们也串联了我们的寿山动物园周边的相关的步道，然后还有包括停车场啊、无障碍跟亲子的厕所等等。一起做全面性的提升，那甚至最特别的也是非常推荐我们的市民朋友，就是我们的相关的这个步道，大家可以沿着这个步道走到我们的寿山动物园。那沿路你可以看到融合了非常多在地动物的意象，包括我们的大象。那甚至呢，在每一个不同的段落都有漂亮的打卡点，比如说有动物会从上面探出头来，或者是有一个很漂亮的蝴蝶的地景，可以在那边打卡拍照。那我想这个深受市民朋友跟游客的喜欢。此外，在110年莲池潭风景区整建工程也从公共建筑景观类脱颖而出，获得了2023建筑原野奖。这次的整建工程是以减量及导入在地元素为设计理念，特别是今年首度将高雄灯会移师到莲池潭，让大家认识不一样的莲潭魅力。整体有用一些生态的工法，那还有减量的设计，尽量能够融入在地的元素。那所以我们从莲池潭的这个牌楼跟整个周边的这个广场，那整个的步道其实都非常的有无障碍的设施，让民众可以亲近我们的这个莲池潭的风景，甚至包括一些水岸。那此外呢，周边也有包括整理我们过去的这个管理站，那或者是有这个盼咖啡，那也融合在地的包括孔庙或是周边的这些传统的建筑物。那所以得到这个原野奖的肯定，真的感到非常的殊荣。那我们也会继续努力将这个莲池潭周边的风景区整体的步道，我们都希望能够做更大幅的提升。观光局表示，在莲池潭周边，未来也会针对行人步道及自行车道优化，以及打造兼具趣味性、互动性的游戏场，来满足不同对象探索及发展的需求。此外，澄清湖的周边环境整建也会纳入重点，提供给民众更舒适友善的休憩旅游环境。